正在使用 Win11 或 Win10系统的各位帅佬们，这个可以提升效率的系统增强工具一定要试试，它就是 Microsoft PowerToys， 可以在微软应用商店里搜索 PowerToys 来下载安装它。这个工具呢是完全免费的，目前已经更新到了 V0.72 版本。通过这个工具呢，可以实现很多强大的功能。之前我们有详细介绍过，目前这个最新版本可以实现的功能就更多了。在安装并启用了 PowerToys 最新版本后，可以实现包括不限于我们之前说过的，比如按 Win 加 Ctrl 加 T 可以实现选中的窗口置顶，而且对被置顶的窗口呢，可以改变边框的颜色和声音调整。按 Win 加 Shift 加 C 可以在系统的任意界面吸取颜色并显示色值，颜色的格式呢也可以选择。按 Win 加 Shift 加点可以启用 Fancy Zones 快速创建和自定义窗口布局，实现多窗口多任务分屏管理。注意选好布局模板后，按住 Shift 拖动要分屏的窗口，就可以实现按预设模板进行分屏。这个功能超好用，谁用谁知道。按 Win 加 Shift 加 T 可以提取屏幕任意位置的文本，包括图片、视频里的文本，可以轻易提取并显示在系统的显切板里。图像大小调整器不借助 PS 或者其他图形编辑器，就可以直接修改图像文件的比例大小、格式之类的。此外呢，工具箱里还有键盘管理器、鼠标使用工具、屏幕标尺等使用功能，而且呢，它的界面也都是中文的，很像 Win11系统的设置界面，所以用起来呢很简单。现在呢，同时按 Win 加 Ctrl 加 Alt 加 V 可以直接将带格式的内容粘贴为纯文本。目前 PowerToys 最新版里包含的各种系统增强工具已经超过了20种，其中有好多种呢，个人日常用起来也相当实用，而且呢非常好用。如果你还没用过，可以试试看。这里是连玩家，咱们下期见。